不知道你发现没，节后这段时间身边咳嗽的人突然多了起来，基本上10个人里面就有5到6个人在咳嗽，地铁、公交、办公室都有咳嗽声。为什么过完节后又引发一波咳嗽呢？春季本就是呼吸道的高发季，再加上前段时间过春节大家走亲访友、请客聚餐，这种流动性让病原体不费吹灰之力就能轻轻松松击倒一大片。今天就用雪梨银耳分享一个止咳化痰、清热润肺的食疗方。首先准备几个枇杷叶，清洗干净。这个枇杷叶一定要把背面的那层毛茸茸的洗干净。枇杷叶尽量用老一点的叶子，这样子它的功效会好一些。洗干净剪碎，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10分钟。接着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洗干净之后把它切成片。再接着准备一朵银耳，银耳泡发好之后去掉根部，然后再把它捏碎洗干净。银耳对于我们的肺部是非常有益处的，因为它可以清热润肺。接着砂锅中的枇杷水煮好之后，把这个枇杷叶捞出来，只需要这个水，然后把刚才切好的雪梨还有银耳再加几个红枣，盖上盖子煮20分钟。20分钟之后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这一个止咳化痰的糖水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不妨试一下。